这3种避雷食物你知道吗？孩子咳嗽一直不好，真的不一定是药没有效，很多时候是我们每天给他吃的东西正在拖慢他的恢复。我遇过很多爸爸妈妈，孩子一咳就是2个礼拜、3个礼拜，结果发现问题不是病毒，是吃错了这3种食物。第一种，麻油料理，很多人觉得麻油补，其实麻油是偏燥热的。孩子正在咳嗽发炎的时候，就像火已经在烧，你还在倒油，喉咙当然会更肿，裂壳也会更明显。第二种，寒性的水果，像西瓜、梨子、奇异果，看起来很清爽，对不对？但感冒初期，孩子体质比较虚，这时候吃寒冷的水果，反而会让寒气卡在身体里，咳嗽就会更难好。第3种，乳制品加甜食，像牛奶、起司、蛋糕、甜点，这很容易让痰变多、鼻塞、喉咙不舒服都会加重，尤其晚上更会睡不好，咳一整晚。这些真的不是我们不会，而是以前没有人告诉我们，咳嗽期间饮食影响比你想象的大很多。选对食物给宝宝吃，会帮助恢复；选错就会拖病程。我有整理一份孩子咳嗽可以吃的完整清单，你只要在下面留言打咳嗽，我就私讯给你哦。记得收藏起来，也分享给你身边的神队友哦。